长期力挺柯文哲的网红馆长，昨天晚上开直播的时候呢，表示说暂时决定不上街，而且直播到一半，他还接到了一通神秘电话，透露是柯文哲对支持者的最后交代。柯文哲主席的意思就是说，他跟国昌老师，他说了，他知道民进党一定会把他弄进去，他这次有准备，所以他很平静。在他们那天去花莲的路上，去公祭嘛的路上，他就跟黄国昌千叮咛万交代，他说他觉得这一次他应该一定会被收押。馆长在直播中表示，自己其实一直有试图去联络民众党的人，虽然他内心很气，但这是民众党的决定，也是柯文哲下的指示。柯文哲就是要大家好好过生活，所以他暂时决定不上街。馆长接着说，柯文哲这个人真的是一个白痴，他现在的意思就是希望大家好好上班，不要制造对立。馆长直播到一半时，突然来了一通神秘电话，而挂掉电话之后，他跟粉丝表示电话是黄国昌打来的。他说黄国昌在电话里透露，前几天他和柯文哲去花莲参加国民党团总召傅昆萁母亲的公祭时，柯文哲就有说这一次他一定会被收押，因为这次检方的态度很明确。黄国昌向馆长说，柯文哲最担心的是台湾好不容易有的第三势力会消失，但现在最重要的是冷静，好好照顾自己，共同面对民进党的政治迫害。这是柯文哲昨天对他千交代万交代的事。而昨天呢，柯文哲遭到羁押的消息传出之后，民众党前立委蔡壁如他有发声力挺柯文哲。他说柯文哲遭到裁定羁押禁见，不是有罪认定，他依旧相信柯文哲是清白的。根据 CT1 的报道指出，蔡壁如说自己从台大医院到台北市政府柯文哲第一任市长期间共事这么多年，自己一直相信柯文哲是清白的。他说柯文哲或许有些自负，但也是自我要求很高的理想主义者，自我约束力更是没话讲。像是2014年初选市长时，便经历过 MG149 这么复杂的案子，当时柯文哲也很坦然面对，交代清楚，所以很有信心，到今天都依旧相信柯文哲是清白的。蔡壁如强调，他2019年被名列民众党不分区立委候选人时就已经离开市府，2020年顺利当选之后，更是忙着处理立委工作，也无暇再过问北市府的事情。他也说，柯文哲遭到裁定羁押禁见，不是有罪认定，自己依旧认为柯文哲清白，但很担心柯文哲已经60多岁了，受到这么多的环境压力，身体会吃不消。柯文哲遭到收押禁见，对此呢，与柯文哲对赌高空弹跳的民进党立委王世坚，在今天受访的时候表示哦，已经在试菜了。第一个便当呢，一定是鸡鸭饭便当。那么王世坚呢，也拿出了一个面包，并且表示自己准备了一个起酥蛋糕，因为柯文哲经过羁押之后呢，再来就要起酥了，会送给他，让他尝尝人间美味。第一个便当一定是鸡鸭便当哦。那因为我看了一下新闻播出，那我们现在看守所监狱的伙食其实吃得饱了，但是可能营养成分比较不够，所以我想补充鸡鸭这是应当的。不过经过这一个礼拜的折腾啊，柯文哲跟司法这个密室逃脱总算结束，那么柯文哲总算进去了。那我个人，我不但不用弹跳，但是我要履行我先前讲的，我要送便当去给他。我也还会再致上一个甜点哦，起酥蛋糕哦，起酥蛋糕。那还要再加饮料吗？没有，这个起酥蛋糕就是
因为柯文哲经过羁押嘛，再来就要起诉了，所以我会把羁押蛋糕，哎不，羁押便当跟起诉蛋糕一起送给他，哦，让他尝尝各种这个人间的美味。他现在正在跟检方这个密室逃脱。立委王世坚昨日看到死对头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在开羁押庭，又开始京剧联方，我可以去送羁押便当。今日柯文哲卷入进化权案，虽然一度无保请回，但王世坚昨日也发文强调，无保请回不代表无罪，夜路走多总会遇到鬼，并呛柯文哲自称智商157，自己是雍正皇帝，面对司法瞬间变成我什么都不知道。王世坚也用柯过去的金句回送给现在的柯文哲，要他起死一死，就是这么简单。自封科学家的王世坚与柯文哲的恩怨情仇实在数不清，从柯文哲台北市长时期就开始出招，不仅送礼，我送给柯市长，挂在柯市长办公室提醒柯市长，权力就像魔戒，还会打赌，你要赌就来啊，高空弹跳你愿意吗？现在更是金句连发，我可以去送鸡鸭便当。只能说坚哥大人真机灵啊。金华城土地变更案一直都是历任台北市长必须处理的争议案，不过到底为什么吵了这么久最后会聚焦在容积率呢？其实呢，是因为前台北市长郝龙斌的一句话才引爆了侦办的方向。根据了解，金华城容积率一度暴增到840%，遭到监察院纠正。后来又因为台智光案，柯文哲声称是郝市府时期签下的合约所造成的，让郝龙斌不满反击，表示台智光案母约虽然是在他任内签订，但是建制并没有完成，也没有签订任何的子约，强调相关的租约全是柯文哲任内订的。郝龙斌当时痛逼柯文哲一直在转移焦点，直接反击金华城案柯市府给了有史以来最高容积率，怀疑土地厂商高达上百亿元，应该要好好调查一下。而沈倩金的律师呢，昨天是以年迈、健康因素等理由提出了抗告。北院表示，目前已经收受到沈庆金、吴顺明的抗告状，并且一并送到高院。全案四名在押被告当中，只剩下应扫辉目前还没有提出抗告。台北地院昨天证实，已经收到沈庆金、吴顺明两人的抗告案卷，并且在4:50左右，由收发室同仁直接送到高等法院。好，接下来呢，让我们转换焦点，看到呢，一样是容积率有争议的，就是高雄的国宾饭店，它呢因为危老重建容积率高达142%，引发了质疑。大约呢有30名国宾饭店的周边住户，昨天上午呢前往高雄市政府抗议，质疑呢短短一年多的时间，国宾饭店的结构安全评估报告 R 值呢从不到30变成了65.71。而对于居民的质疑，高雄市政府公务局下午表示，有鉴于本案呢涉及公共安全，将另外委托内政部认可的公正第三方进行重新评估。高雄国宾饭店因危老重建容积率高达1142%，遭重新审慎。临近住户组成的自救会约30人，昨日上午前往高雄市政府抗议，质疑短短不到2年时间，结构安全评估报告二值从不到30。变成65.7，一变成危老，鉴定报告有疑虑。事实上，在两年前，在歇业的2年前，它的数字是在完全没有危老的状况。那我们就想要问高雄市政府，如果那个时候还在营业是没有危老，而且高雄市政府已经接受了它的安检，让它继续在营业，那表示，这个国宾饭店是安全的啊。那为什么两年之后它的危老数字跳到65.71？那这个？
这么大的落差，65.71是何其危险。那到底是高雄市政府前面错误了，还是后面的围老给的奖励是错误的呢？那当前金星林雅的公共设施可能没有办法因应现在高强度的开发的状况之下，我们当然会质疑是否核发这么高的容积对地方造成的冲击。高雄市公务局昨日下午表示，自国宾市境内政部认可专业机构评估及审查，并依全国一致围老标准给予容积，但有鉴于本案涉及公共安全，公务局决定另委托内政部认可的第三方机构对此案重新进行评估，